来肩膀，顺其盗贼上门，两百起，顺其盗贼上门，来开城，开门，然后回飞地狱伙伴岛你们先喊哦，我记一下 WC 哦。May the light embrace you. 哎，死掉的记得修下妆哦，哈。猎鹰哨站那边可以修妆。现在是6000-7100。7500，还没有喊。来，爱爱7500，来爱爱7500哦。没有，我就倒数喽。5、4、3、2、1、0。哦，那个等一下再找我交易，我先拍。下一件，下一件，这个来铠甲了，滴滴装，来300、500，穆亚丽莎500。刚死掉记得修装哦。没有保持太用拍的，上礼拜是因为我忘记了，我忘记改时区，才被你得到捡到便宜。来1800，2000。2600，有没有没打过马瑟里顿？除了童宇 ，OK， 那都打过，好办事。来3100，那我倒数。来3100哦。5、4、3、2、1、0。等一下找我交易哈。副本门口打起来喽。自己飞哦，不要拉，没办法拉。然后再来各路而已。来割鲁尔的腿，这个是什么？猎拔术。猎拔术，猎拔术，哎，童宇，你喊这个嘛？
干，刚刚萨满喊到7000，你们这才500，要赔，太扯了吧？猎拔叔都很客家，那下次我要多组几个萨满进来打。哎、欸，喊快点了！喊快点，我先贴一下打字鞋。来2000，告诉我。你是什么？肩膀。OK。来猎法术裤子2000，告诉阿童，你等下找我交易。5 4 3 2 1 0，然后那个天神宙斯点我交易自己点我好不好，因为我要继续拍照。来屠龙者护手，赶快进来哦。来这个锁甲手有没有两个红洞哦？来200，快200，没有倒数喽，5 4 3 2 1，来快200交易我。来下一件，那个刚刚被我们拔掉的牙齿哈。治疗项链，哎，这个属性很完全适合牧师小德，这个属性非常适合牧师跟小弟。嗯，怎么了 ？OK， 为什么要 sorry？ Me cancel bet， 什么意思？不买是不是 ？OK， 阿鬼，你还是讲中文吧。那就300哦，300，来整整300。哎、欸，这个才300，没有人要，太扯了吧？这个要是我牧师开过来，我就喊3000了。来，来总800，来800啊，还没要啊，1000。我拍完这件就，哎，那个谁嘞，穆亚里沙赶快进来，1500。我就想说，这个明明就很适合牧师，怎么两个牧师不喊？来1500，来还升来1600，来倒数哦，5 4 3 2 1 0，然后这个是户外，来酸辣交易我，你就不要给我这个，哎、欸，等下会记录到那个，先不要给我父母的东西，
他那个账会记错。那个酸辣，你先交易我。好了 ，OK， 转去喽，准备开打。看一下，我写一下那个。把游戏了，来上吧。那个，我翻一下断法哦。原本你断骷髅，哎，有听到打个一哈。训导处老师，你断叉叉。训导处你老师，你断叉叉。然后那个 COO， 你帮我断方块。算他的暗影剑，然后方块，那我们三只拉一起打，来准备上，要断好哦，这个暗影剑射到团队是很痛的，拉上来一点，打完有一零，来团队上去一点，我们拉上来打，暗影剑不要让他射出来。坦克也可以帮忙断哦。来打叉叉。哎，拉走啊！那如果有下火雨的话，记得拉走，不要踩在原地。等一零上来吧。Fatality。一零跑去哪？走右边下去了。Fatality。那还是要等啊。你也不知道他多久会上来。Fatality。万一打到一半上来就尴尬了。Fatality。我先讲哦，等一下这只 boss 我在讲解的时候，谁去引到 boss 开战，只要团队有死人就是罚两百。哦，团队只要有死一个人以上就是罚两百。你自己宠物哦，自动攻击自己关掉。宿舍有叫宝宝的，哦，自己自动攻击也关掉。没有啦，就是反正就是有死人就是罚两百 G 啊。哦，罚金两百，因为薪水也不高啊，所以就罚两百就可以了。右边啊，来了，上来喽。OK， 来一样哦，断法，盗贼断法一样哦，暗影剑刚刚放出来，拉上来打、哦。如果有火雨就移动位置。来打他他。下去打哦，来补释回一下魔，十秒后开关，我们就直接下去接了哈、哦。来补释跟上，后面补释跟上。没断到，原本
哎、欸、，Big， 我看你们公会不是有开团？我看你们公会 DC 有开团，哎，怎么没打？二十五人团。我以为是你带团说。仇恨重置会吗？这个仇恨会重置吗？来，五十回响，一样十秒后开关。对啊，应该是不会重置。来，下去打。大满打你们公会团，啊，你的小德呢？没有在玩啊？你小德补得很好哎、欸。我再说一次哦，如果你到 BOSS， 啊，团队只要有死一个人以上，就是罚200金哦。这个罚金是就是当薪水这样。因为上礼拜刚脱完过，所以我今天一样会讲的比较详细一点，我工作会分比较详细。好，那我分配工作的时候要注意听哦。BOSS 有什么技能我就不再讲，我直接分工作，我先讲 P2。好，P2 一样，我坦9点钟方向来一对着站，一对着站叉叉，来一对。一对的叉叉，二对方块，二对方块。哎、欸，我的月亮被拿掉了，被月亮拿掉。三对月亮，好、哦，三对月亮。四对三角，好、哦，四对三角。哎、欸，不对啊，怎么少一对？哦，对，五对方块，五对骷髅，好、哦，五对骷髅。来 ，OK 哈，有听到哈。来，我现在分第一棒哈，你现在站的位置是 P2 的三位哦，点骰子的三位。第一棒，柠檬、紫蝶、沈灯、神之福恩、油麻叶。来，听到打个一哦，一 ，OK。来，第二棒，天庆鼠。摸摸靠，训导处，闭格，上古魔道，这是你们是第二棒 ，OK 五只了，很好。月亮，到时候这个标记会不见哦，你们自己要记方位哦，哈、哦，你们自己要记方位哦，因为那个小怪的标记会不见。来第二棒，看一下，一二三四五 ，OK， 来第三棒，宅总，山口，云本。梦四天神，你们五个是第三棒，来一二三，少两个，梦四，第三棒还有谁？翟总呢？翟总在不在？第三棒好、哦、记得哦，来第四棒，暴菊王者。然后 COO 木雅里沙火饭酸辣你们是第四棒，我会提前叫你们去就位，你们不要贪输出哦，你们不要贪输出，提前去就位，然后点骰子，注意的是点下去它有可能会 lag 大概一秒到两秒，不要连你的滑鼠不要去连按两次，你按两次就完蛋了，你有 debuff 了，这个时候就灭团，按一次点到一次就好哦，你就等它那个线射出去就可以了。好、哦，我这边会统一喊电，然后你们再一起点。
OK 吗？好，这是 P2 的那个骰子，然后没有分配到的第五棒哦，你们就是 UB 的棒次。爱爱、轻松哥、芙蓉公、红宇，你们四个是 UB 的。好啊，要记得你们的团队的小队的位置哦。好，童宇，你的位置是骷髅这边。好，我再来讲，回到 P1。好，最难的是 P1。等一下，萨满开场，就你到哪边补，你就在哪边插地缚。哦，不要被地狱火打死。地狱火是所有的控场，法师可以冰角，术士可以恐惧，牧师可以恐惧，战士也可以恐惧。术士还可以放逐，好、哦，听到没有？萨满一定要插地缚图腾，哦，你这样才不会跑给他追的时候才不会被敲。好，我现在分那个来骷髅我喊，然后那个柠檬喊方块月亮，摸摸你喊叉叉，摸摸你叉叉，柠檬方块月亮哈、哦，然后指点你三角，指点你三角。然后，当前，不好意思，当前你们在打当前目标的时候，所有人都帮忙断暗影剑跟黑暗治疗，OK 吗？原本你帮我断下一支的黑暗治疗，我讲错了，你断下一支的黑暗剑影，暗影剑影。好，云本你负责断暗影剑影，我们在打骷髅你就断叉叉，我们打叉叉你就断方块，打方块你就断月亮。然后默默，你的叉叉死掉之后你去断三角，好，去断三角的暗影剑影。然后方块我会去接哈，我去接方块的时候云本你就跟我一起过去。然后方块打到一半，柠檬你月亮就要拉过来啊，因为我那个就要准备接 boss。好。好，我现在分补师哈，我看一下，酸辣跟童宇，你们两个帮我补紫蝶三角形这边，紫蝶，好，酸辣跟童宇，啊，童宇你要插地缚图腾哦，因为那个地狱火会追你哦，那地狱火很痛，你就抛给他追就对了。然后再来是，摸摸靠，爱你补摸摸靠，摸摸靠你补摸摸靠跟团队，摸摸靠会拉过来啊，所以原则上你就是补团队。哦，可爱你补我，然后翟总跟等灯，你们两个帮我补柠檬。哦，翟总跟等灯两个补柠檬，他弹两只比较痛。好、哦，那暴菊你也是门口补团队跟我。好、哦，暴菊你门口补团队跟我。然后等一下 P3 阶段哦，30%P3 会有一个地震，地震完之后全团扣6000的血量，不要慌，我会马上开盾墙。哦，可爱跟宅总两个补我，其他补师刷团队把血量拉满。好了，这样还有人分工作不清楚了。然后那个 P1 断法一定要确实，我再讲一次哦，断法一定要确实。黑暗治疗能断就黑暗治疗是一定要断，暗影剑影是能断就尽量断，不要给腐蚀增加压力。哦，而且如果黑暗治疗补到一发，那你后面就会慢很多，因为一发就补30000多的血。好了，我再喊一次棒子，点骰子的棒子，来一棒打个一，第一棒。我看到有五个人，第一棒，找一个谁 ？OK， 来第二棒。二三四，又少一个。第二棒谁？来第三棒，第三棒。一二三四，一二三四。OK， 来第四棒，一对叉叉没有错。来第四棒，一二三四，少一个五。OK， 第五棒，还没有第五棒。OK， 没有第五棒。我想说会不会有人打五？来团聚哦！所有人门口打哈、哦，来有缺祝福的加一下。等一下我负责开哦，你们其他人不要打哦。
被插了嘴。哎，毕哥缺什么？毕哥帮毕哥加智慧吧。他的那个什么拯救换智慧。被插了嘴。被插了嘴。不用不用，你们不用吃，我吃就好了。被插了嘴。那我再传出去一次。开场十秒之后，哦，开四血，十秒之后开四血。那个柠檬顾好，等灯跟宅总要帮我顾好柠檬。宅等灯缺什么？等灯你缺什么东西？它是断线吗？来帮三队萨满加个智力好不好？法师，有蚂蚁也帮三队萨满加个智力。来木雅离三，哎，三队智力那个油蚂蚁你上整套了好不好？上一个大的，快点快点！被插了嘴。那、啊、你们两个油蚂蚁是一二三，上古魔道是四五，就两个法师而已，不要争来争去的，赶快上一上团队开打比较重要。被插了嘴。油蚂蚁上一二三，上古魔道四五，快点补一下。没关系，现在就现在帮补一下，快点。宅总的智力也快没有啦，剩九分钟。一队的智力都没有了，快点一队补一下。被插了嘴。来，他们缺 buff。被插了嘴。我再传缺一次。被插了嘴。盗贼算法要确实哦，黑暗治疗一定要断，不要贪输出哦。黑暗治疗跟那个暗影剑一定要断哦。好，来准备。我是断暗影剑吧？对，原本你是断叉叉的暗影剑，他不要 OT， 不要 OT。猫猫靠你拉过来，过晚一点出手就好，我后面负责。骷髅，你拉那个叉叉拉过来固这，然后头要做好。来，来准备。等一下，我拉个洪水。好，来倒数。好，来看，来叉叉拉过来就开四血，好，来四血，坦克要断黑暗治疗，好，其他输出帮忙断暗影剑，来第一火要控哦，第一火要放毒，不要让他去追腐尸来打叉叉。云粉，我们去接方块。来打方块，然后请柠檬月亮拉过来。柠檬月亮可以拉过来了，帮忙断那个暗影剑雨。摸摸靠去转三角，地狱火，地狱火，有一只地狱火在追人，帮忙控，等灯的血，刷一口等灯，来打那个月亮，所有输出打月亮，柠檬再拉到门口去，来转血拉起来，月亮转好，月亮转好，不能补到哦。还有一只地狱火，帮忙控一下，可以晕，可以践踏，什么都可以。牛头人可以践踏。来，可爱可爱，准备来补我。其他没事的补士来补我，那个紫蝶补好哦，紫蝶的血要补好哦。童宇跟那个什么酸辣顾好、哦，他非常痛。那个等等，你先帮我去补紫蝶。等等，你先去帮我补紫蝶，来准备接 boss。哎、欸，我被捧去，快点快点，丢一个防控。丢一个方控，爱过来，爱过来，爱过来！哎，跳跳跳！我的血，我的血，我害怕。牧师，丢一个方控给我。来，补士先把我血刷满。
OK， 没事没事，刚有乱流。来第一棒就位哦，因为第一次看不到，看不到那个时间 DBN 时间，所以第一棒提前帮我就位。第一棒先去骰子旁边等，好，我喊的时候再点。快打盹，来点，来很好停，好来回来。地上火不要踩到哦！靠背要吸血王，刚好被恐惧是哪招？柠檬帮我吼个那个，我吼命令，你吼那个加力量的。我没有吃到啊，我没有吃到战斗怒吼。来第二棒就位。来第二棒骰种摸摸靠训导处闭格上古魔道就位暴举帮我担负三口三口死亡率也太高点颠颠 OK 好帮我担负三口三口你是第三棒不要忘记哦来所有补都刷我来第三棒就位，这次震动完之后，第三棒赶快去就位。宅总三口云本梦四天神宙斯去就位，我说点才点哦。快打盹。点。好，很好 ，OK， 回来。来，等一下一样震动完之后，那个第四棒去就位，第四棒先就位，爆菊、西欧欧、木雅、佛棒、酸辣，先去就位，快点。他可能震动完就会唱吧。来，第四棒就位哦。快打盹。点点，还很好，还回来。五师全部都刷了哦，不用刷别人，其他人应该是不会扣血。来，第一棒就位。柠檬、紫蝶、神灯、神之福恩、有马眼，先就位，要30%了。先就位，他不一定会唱，他有时候时间会重置。来地震哦，等一下我会直接，等一下全团扣血，我会开盾墙。来点点点。点，骰子点，骰子点，谁没点？快点，快点，等等，在干嘛、啊？谁没点？第一棒谁没点？紫蝶，你为什么没有点？紫蝶，你身上没有 debuff， 为什么你没点？回答我。你们五个人就有一个人没点，
你保持着。那你怎么会死？神之分为什么死掉？就是天花板的伤害啊！我不是跟你讲全团每个人6000。等一下哈，那个我们控制一下他的时间，35%的时候，如果时间走不对，我会喊停手。好，所有人停手，我们等一次，点骰子，再让他进30%。好，不然那个点骰子会乱。如果刚好天花板伤害掉下来，然后刚好又出那个终极星星，哦，很容易灭团。那个萨满是谁好吗？应该 CD 差不多了吧？嗯，差不多了，剩40秒。OK， 好。好，这个刚刚不怪你们，因为这个刚好点骰子的时候，刚好受到那个6000伤害。我刚应该叫大家停手，不要打进去。Fatality。不是因为我认为他30%劈了之后，他的冲击星星的时间轴会重置。我本来认为他会重复，不过看起来是没有。等我一下。来加 buff 吧，糖果机再开一下，有没有2080或者是那个2288？不是显卡。现在3060又买不到了，气死了。不要，太贵了。哎，我可不可以换力量祝福？因为全部补都刷，我其实不缺这光明，可是力量可以增加我的格挡值啊。那个力量可以让我增加仇恨跟格挡值。可爱，我可不可以换力量祝福？哦，他是加攻强啊，那不用了，那不用了，那攻强而已。那没事没事，我看错了，我以为他加力量，来回满吧。有耐力的那个食物吃一下、哦。我们等一下，那牧师回来。
你该吃的小药剂哦，你如果没有要精炼，你的小药剂跟油要切得足哦。哦，弹去。哎、欸，就这样。柠檬跟宅总的不是宅总，那个紫蝶的鞋要顾好、哦。来后面进来。那个星星是谁？可爱。好，准备倒数。来开。OK， 没站住，我知道。来，莎莎拉过来，来看事情。放好鼓舞台，按一键。术士放毒一下。来，莎莎要断好。轻松哥，你等下补木雅离下的位置。点骰子，我说是点骰子，那个云本够解放团。云本你没断到啊，断暗影剑要断好，死两个啊！哎，你等下补摸摸靠二棒的位置。轻松哥，你补木雅丽莎，哦，你是第四棒。第四棒的哪一个位置啊？来三队跟他讲哪一个位置，我现在没办法打字。三块赶快打掉！来地火控一下，控一下，萨满都差地步图腾。来打月亮。暗影剑雨没断到，云本。所有盗贼都断当前目标暗影剑雨。所有目标，所有那个盗贼都断暗影剑雨。哎、欸，柠檬怎么死了？哎、欸，月亮接一下。柠檬也死了。来，我接我。我的血哦。来，先去打月亮。童宇，你帮我补那个第一棒。第一棒在我旁边。在我的右手边，我拿剑的这边。然后芙蓉公，你是来第一棒就位，第一棒就位。芙蓉公，你补第二棒哦，你补壁格第二棒的位置，第一棒就位。那艾，你也是第一棒哦。童宇在我右边准备 stand by 哦，快打盹，来点，来很好很好，来放掉放掉放掉，不然会扣血。我说放的时候就放哦。来，你们记好自己的棒次哦，因为有死人哦。哎，你等一下第二棒哦，你是第二棒哦。等一下第二棒是天庆鼠、爱爱、训导处、乌龙拱、上古魔道哦，你们五个来准备就位，第二棒就位。第二棒就位啊！快打盹！点点，好，很好，放掉放掉。童宇，你刷团队哦，芙蓉宫的血没有满，爱的血没有满，你刷团队，其他补刷我。骰子点好就过了齁，不要紧张。
来第三棒就位，宅总、山口、云本、梦四、天神宙斯就位。快打断！点点，蓝号放掉，买回来。来，同意你把团队刷满。地上火不要去踩到，那很痛哦。来第四棒就位，暴菊 COO。轻松哥，火棒酸辣，第四棒就位，我的球。哎、欸，不行，我要调一个位置。刚被火烧，被火烧不好哦。快打断！来点，第四棒点，来了，放掉，放掉。痛苦镇压不要丢哦，等一下30%的时候丢我，因为我盾墙刚开过了。30%全团掉血之后，立刻丢我一个痛苦镇压。童宇，你等一下下一棒哦，哈。你先就位，童宇你先就位 ，OK。不要站正面，我正面会被网打。来，第一棒就位。哦，童宇、紫蝶、沈登、神之符恩、有马野，先就位。谁点？点？谁没点？谁没点？为什么又？谁没点？点骰子到底什么问题啊？有马眼，你什么问题？来罚200，这点个骰子也出包，罚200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不要搞事情好不好？屌，好笑哎、欸！出事情，大屌马上澄清，不是我。王怎么不动？看为什么他们三个可以活下来？太强了吧！啊，怎么会转到画面？是什么意思？什么叫做转到画面？我听不懂。如果画面有移动的话，就会中断。下次点好，拜托。一个没有点好就是灭团哦，不要搞，浪费大家时间哦。等一下经验没有，你买单了。我跟你讲，坦克，我这边是自备买自备喝经验的。来救人吧，哎、欸，那个捕食帮忙救一下人。都已经打第二个礼拜了，还可以骰子没点好，我真的不懂哎、欸，就点个骰子到底是有多难？你们不要引到小怪啊！救人的时候不要点到小怪。好了，自己下次小心一点了。好，拜托那个打打
打 boss 的时候不要跟妹子聊天哦。来门口集合加 buff。然后坦克 P1 就补好，不要有死人，这样增加我点骰子的困难度啊！在考验我的临场反应是不是？死那么多人。那有蚂蚁，拔金交一下，200。那个默默靠跟柠檬刚怎么死的？有看一下地。啊，柠檬什么？我有一下是被碾压了。你不是防御490？我吃今天500啦，还是有机会会被碾压、啊。你有开那时候有开格挡吗？没开。没有格挡用完了、啊。哦 ，CD 哦。对啊。他碾压也是6000吧？哎、欸，给我力量吧，好不好？不然开场大家四血，我这边四血还有多久？四血可以开啊，好啊。这么快？都10分钟了。四队的智力，上古魔道四五队智力都没上了。来，灵魂石帮我绑一下。那个梦是你绑暴菊哈，我帮你绑白种，白种。芙蓉公你绑酸辣，芙蓉公你绑酸辣。哎、欸，我的光明祝福换力量可不可以？第一次打我又不痛，看头会被追很紧哦。来吃一下食物吧。来就位。我再说一次哦，不要骰子给我出包哦，我真的很生气哦。来倒数，哎、欸，等一下，来倒数、哦。来看，到谁都断好那个暗影剑雨哦。来四姐。来撞好啪啪的那个黑暗治疗跟暗影剑，云本跟我走，你去接上快。来打方块，柠檬月亮拉过来，撞好暗影剑哟。地狱火OK 可以，还有一只跑过来，还有一只地狱火跑过来了，
那个白总给我一个反恐结界，来打月亮。还有十秒之后 B1 B2 来我要去 BOSS 哦白总不要站正面，还有顺劈，还有顺劈，快离开，他顺劈范围很大，120度。脚下角度。他第一次那个地震完就会接那个哦，第一棒准备哦。地震完没多久就会那个丧尸法。来柠檬紫蝶。两道人被打死了，人之图文有吗耶？轻松哥，你帮我补三对第二棒。轻松哥，你帮我补三对第二棒，然后帮我散布云本。来准备点哦，随时注意哦。快打盹。点。好 ，OK， 放掉。我叫你们放的时候才能放哦，我要确定他五个人都点到，我才会叫你们放哦。你别提早放，他、啊、到底是这两个到底是死在哪里？顺劈是不是？必胜正到正面顺劈。OK， 算你们倒霉，没办法。来第二棒就位哦，天庆鼠摸摸靠，然后轻松哥闭格上古魔棒。哦，轻松哥你补第二棒哦。哎、欸，我有火火，一下位置。快打盹！点，OK， 放。哎、欸，不要慢点哦，我心脏在跳、哦，都快漏尿了说。让不跳就嗝屁啦、啊！来第三棒哈、哦，宅总三口云本梦四天神咒之，好、哦、地震完之后去就位。好，放掉。来第四棒哦，爆菊。爱爱木雅梨沙火放酸辣地震完就位，我来去就位、嗯、快打盹来点好放掉好、哦、这次很快、哦我把王转正哦，那个火没有了。翟总，我一样没有盾墙哦，等一下一样要
30%要丢那个镇压给我，扣血再开始丢哦，全团掉血就再丢，不然你那时间很短，一下就没了。来地方就位哦，柠檬、紫蝶、等灯、神之符文、油麻叶。快打盹！点点点。OK， 好，放掉放掉。来，赶快把它打进去，还有40秒。输出输出，开一招把它打进去，这时间刚好。等一下三个萨满治疗链刷团队哦，其他捕食全部刷我，其他捕食全部刷我。好，来扶我，来圣疗我，可爱圣疗我。星星要准备了，来准备哦。第二棒，可爱摸摸靠，心中哥闭格，还有上古魔道。准备过去哦！快打盹！来点点，赶快点 ！OK， 好，放掉放掉 ，OK， 很好。哦，可爱那个圣疗丢的非常的漂亮，会还会有一次，哦，还会有一次。下一棒是第三棒哦，宅总、三口、云本、梦四死掉了，伏龙宫你去点，然后天神宙斯、伏龙宫去补梦四的位置，去补梦四的位置，伏龙宫，准备哦，他随时会唱法哦，快打盹，点点点 ，OK， 放掉。来把 boss 打掉。这时间怎么有点怪怪的？赶快离开龙头，顺便。Fatality。出什么 ？Fatality。哎。Fatality。又是烂东西。Fatality!